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栋梁，我的巡演终于要正式启动啦。第一站呢就会去到深圳，那第一站深圳的售票也是已经全面启动了，所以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想不想跟我一起进入第21个故事的这个世界呢？我们之间的承诺，这一次我们一起双向奔赴。11月25号，我们不见不散。